来看到世界三大海底温泉之一的绿岛调热温泉是委托外界来经营的。去年有发现讲这温泉基板的结构有歹去，要求业者爱处理。啊，不过讲业者有拖刷无改善，所以即马当管处今日开始暂停含业者的经营契约，等整理好、修理好，再来重新开放。东港县国家风景区管理处的绿岛调热海底温泉，游客会当一边泡温泉一边看大海。当年拢有超过1,400,000人次进入，不过初三东管处打广告要暂停开放，原因是温泉基板结构损害有崩起的锅炉，不过违法经营的业者只敢以插头警钓影响安全。东管处以合约暂时终止该业者的合约，等修好再开放。因为该公司相关的一个补强的作业进度延宕缓慢。一直没办法急速的办理这相关的一个作业。严格业者表示，已经规划要修缮，因为未影响游客安全，才无停业检修。即马东管处伫旅游大会来临，爱因停业，业者也非常无奈。我们在第一时间发现机房有破损，便立刻处理，目前并没有安全上的顾虑。业者表示，目前已经提上基房补强计划，希望也是会当营业。也不过，东管处表示，业者提出的修缮计划，初期才会审查，有计6月完成修复。在休假来临前会重新开放，也不过时间期间，敢会当一年时间一年开放后，游客进入也要个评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